最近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其实我历史上告诉我们，阿拉斯加是当时美国跟俄罗斯买的。哎，怎么突然布尔梅亚就习归欢景说，哎，不对哦，阿拉斯加我们要回来啊？这样可以这样吗？对，之前九霄克书有人讲过阿拉斯加易主的原因嘛？1853年发生克里米亚战争，然后呢，俄国战败之后要进行了农奴的改革，他需要呢财政的来源。对，沙皇突发奇想说呢，哎，各位想想看，现在有个专业名词，它本来是俄国的。飞地，这个飞地是有够大的，对，就转卖了之后，现在变美国的飞地，所以说呢，这个战略价值呢，目光如豆者看不出来，它未来在经济上、地缘政治上、战略立场的价值，其实美国当初那个国务卿呢，也未必想这么多啦。对，但是呢，刚刚好呢，这个主权意味的结果是呢，沙皇会批评被人家批评说呢，史上最蠢的买卖，美国的那位国务卿呢。到目前为止啊，被称之为呢史上最聪明的国务卿。虽然他任内没做什么事情，只做了这层买卖，就买了阿拉斯加。所以每一年的10月18号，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就是阿拉斯加的纪念日。因为呢，为了纪念当年1867年以，我都没有1867年了。然后呢，720万美元。欸、当时720万美元其实蛮多的哦。蛮多的，但是呢，买了100万平方公里，有4个日本大。各位想想看。是不是物超所值？那我们如果看啊，现在呢，大家来起历史账嘛，就跟刚才被我指责的，每次我都要帮他上课的，非常烦的前锋一样，你就要回去读读书啦，我就要帮你上课，什么意思呢？那个历史威权国家哦，这个当这个政治上失利的时候呢，只剩下打嘴炮这一词啊，什么意思呢？国家杜马的主席，简单讲，他们国会的议长告诉大家说：“哎、欸，你不要再打我，你这个西方不要再制裁我，不要逼我、啊、生气啊！我疯起来，连我自己都不认识我自己，什么意思呢？”对，阿拉斯加我们要拿回来。哎、欸，如果按照这种逻辑哦，签约卖出去的东西啊，你要锁回来的话，那么俄国这种语境就是呢，波罗的海三小国也是我的嘛，或者是呢，反彼得大帝啊，或是俄罗斯人踏过的地方。通通都是他的，因为呢，如果连买卖契约都可以不算的话，更不要说呢，过去曾经占领的。所以他的内心逻辑是这个，他说、啊：“哎，如果你美国敢继续对我进行经济制裁，扣押冻结我国俄国在美国资产的话，那么呢，我就要把一些失去的东西给拿回来，失去了什么？失去了尊严，失去了土地，失去了荣耀。”讲这个、哦、不好意思说都是插话，因为不太讲脏话了。好，另外一部分是呢。另外，这个是普丁的好朋友哦。我们都知道梅德韦杰夫，普丁做完梅德韦杰夫，没有人，他们两个人交替快20年。谁当总统的时候呢？啊，由普丁当总统就是总统制，对。然后普丁当总理的时候呢，就是总理制啊。所以说呢，他是他的傀儡，让他可以两个人呢互相搭档做旋转门。现在他是呢国安会的这个呢副主席啦，这个俄国联邦国安会副主席，他又说。国际刑事法院不要因为俄罗斯呢涉嫌战争罪行，就要做出惩罚，否则呢可能会引发核弹。然后他就开始列出一个犯罪清单：美国在越战，美国在二战，美国占领日本，美国呢在全世界呢生灵探图违反人权的东西，要算这一笔账没问题啦。但是呢，直接呢不要歪了，我跟你上算的不是历史旧账，我们直接的跟你算梅德韦杰夫算呢。俄国在这将近4个月期间呢，所违反的呢战争罪行，所以这是第一个有关阿拉斯加的历史，还有这两个人歪了。